你真的好认真哦。但你刚刚有看到云里面有飞碟？是这里吗？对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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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啊。嗨，大家好，我是大宝。嗨，我是凤凰。我们是宇宙闺蜜。我们现在已经在向阳登山口了。没错。然后我沿路都在思考，我为什么会在这里，我是谁。但是这一次我们有一个向导，我见面之前我就觉得他超级可爱。然后我们欢迎乌马福。乌马福，嗨，有够可爱。Hello， 我是乌马。乌马福呢，其实是之前我拍《群山之岛与不去会死的他们》这个纪录片影集的时候认识的一位布农族的向导。那我们这一次呢，就邀请他来担任我们这一次嘉明湖的向导。那我有跟乌马福说，我们这一次上去呢，有一个目的呢，就是要去找外星人。不晓得大家知不知道，其实2011年5月的时候呢，曾经有远景在嘉明湖湖畔的拍到不明的身影，后来这个照片呢有拿去送鉴定，甚至引起国安局的这个关注，都确认那张照片是真的，没有经过伪造的。那个不明物体呢，真的很像一个高速移动的人形，然后手上好像又长着蹼，所以呢，其实我们这一趟上去呢，就有点想要再拍一张看看。会拍到什么？如果真的没有拍到，我来装。哦，可以。然后再来呢，又有一个我觉得很有趣的，就是嘉明湖的成因，它到底是一个就是冰斗湖，它还是说它是陨石撞下来的？其实现在还在争论当中，我们也可以上去看看我们收到什么样的讯息。然后当然了，因为嘉明湖真的很漂亮，台湾有好多好美的山，我们也希望大家可以借由这个影片，跟着我们一起来旅游，一起来探索台湾的山林的美。那我们现在在登山口，其实现在登山口有一个很特别的活动，就是修复步道，因为长崎这边很多人在走，下雨冲刷，可能那个路基就会垮嘛。我们要修步道的那些材料砂石，一定要我们人自己背上去。那如果我们这些登山客都愿意帮忙分摊这些重量的话，那修步道的人就会比较轻松。那可以背1公斤，也可以背5公斤，都有赠品哦。5公斤的赠品比较厉害，我们等一下就称看我们能够背到多少。对，好，不要最后是我在背呢。5公斤应该可以吧？5公斤，我1公斤就可以了。哎，你怎么了？好了，因为我平常其实还是有在运动的人，我就觉得好像没有很难，所以我就背了5公斤上去。我们原本预计今年就想要去走一些台湾的能量点嘛，所以我们一开始在年初就计划了要去嘉明湖。对，然后来到5月真的要出发的时候，我们反而开始对这趟旅程有一点兴致缺缺。对，我记得年初我们在规划的时候，你很兴奋嘛，就想说，我们可以去。然后我也觉得说，哦，好啊，我好像没有爬过这样高海拔的山。然后我3月的时候脚就受伤，接着我们又去办了 SOL， 走了大甲妈。我的脚其实每一次都去复健说，拜托让我下个礼拜可以用，拜托让我明天可以走，拜托什么的。然后他就在一个很勉强持续的状态，一直就来到5月。然后我那时候真的觉得天哪，好累哦！我好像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我就突然觉得这变成一份工作。包括我们有很多的团队成员，我们要做这些营运的计划，很有责任很重的工作。对，然后我就会觉得哦，好吧，但是如果它是个工作，那我都答应了，这时候取消好像不好吧？然后我就觉得好，没关系，我还是硬着头皮去。所以就变成上山是一个不得不的选择，就是那个时候对我来说其实是很多的负担，但是我就没有告诉你，我也没告诉任何人，然后你也不知道我其实那时候很闲，不知道啊，我还觉得你就是很期待可以见到外星人这样子的状态。对，所以我们2个其实就是有一点逞强的状况之下去走走看。
南海乌马夫。我们今天带朋友要去嘉明湖，希望主灵可以保佑我们在这路上平安，身体能够健康，然后希望大家都可以更加的认识这个山林乌尼纳树。OK， 我们无痕山林还是要带走。刚才凤凰说香阳山有一些讯息，就趁这个机会来说一下。向阳山说等我们很久了，等我们很久了。然后他说很欢迎我们来，然后我们跟一般的登山客不太一样，我们带着另外一种的感知，另外一个视野来到这里。其实他们也有准备了一些是给你的，给我的。但总之该相遇的就是会相遇，该碰面的就是会碰面。我不知道这句话什么意思，到底要跟什么东西碰面呢？然后我们在山林界很有名，他说他们都有互相交流，有2个很有趣的人会在山里面做一些很有趣的事，然后透过我们，他们看见了不一样的人类，不一样进山的理由，他们也觉得很新奇。然后在这里面有非常非常多古老的灵魂在这里陪伴着这些山，山也陪伴着他们。不管是山还是这些古老的灵魂们，都很期待与我们相见。然后大宝，你心里所想的事情都是真的。他说你所知道的、你所想象以及你此行的目的都是真的。他就是带着一个很温柔的祝福给我们。其实我刚才在入山仪式，就是那个乌马夫把东西拿出来的时候，我一个瞬间就是眼睛突然就泛红，然后就像你刚才讲的，就是有一种你来了，你终于来了这样子，好像说好久不见，又好像才第一次见，很奇妙的感觉。他们等你很久，很有趣。他们觉得你怎么这么晚才来1、2、3，就。我们从登山口开始到丢石头的地方是3.8公里。我记得大概不到2.8的时候，我就已经喘到一个不行，就是高山症开始有一些症状的出现。然后你就跟我说，你要不要把石头给我？这本来是我想要给山的一个礼物，结果我让你要背10公斤。因为刚才凤凰走后来脚痛了，所以我就帮他背了5公斤加5公斤，献上我满满的爱。就是既感谢你帮我把这个石头完成了我想要送给山的这个理由，我又觉得自己真的是很没用，跟很对不起你。对啊，现在就开始不是，因为我是真的那个时候可是我真的累到我没有办法去厘清我现在的感受是什么。我真的是晚上在山路的时候，我就很想跟你说很抱歉，可是我一直没有讲。因为你这个人就是常常会是那个意愿先大过于对自己的那个能力评估，对，你就会想说我要去做这件事情，我得做这件事情，然后你就去做，然后所以说其实我可能没有力量做，或者是我其实太勉强了，就是等于是后面的时候才会突然意识到。后来你给我那5公斤的时候，我发现原来我可以所以你真的很开心。我跟你相反我就说我不要，我不行，然后其实我可以嘛，我是一个自我设限，你是一个先都自我超越，然后所以我们又在这一次在石头里面找到我们俩之间的一点小小的平衡嘛。对，原来第一关对我跟对你是不一样的。对。いただきます。
今天是第2天，这趟上嘉明湖的旅行，不晓得会有什么样的发现。但坦白说，进到身心灵圈，现在也已经第8年。大家好，我叫芬多奇。对于这些讯息，不管是来自山的、神的、外星人的，其实也真的听过好多了。已经不再像以前那么有好奇心了。虽然找了一个理由是要去嘉明湖上面收外星的讯息，但其实我更期待的是跟大家一起出来这趟旅程。会在这个山上发生什么事？讯息是什么？我反而觉得其次。我对于这个旅程会怎么样开展有好奇，然后对于山这次长什么样子有好奇，然后对于我自己这一次会被带领到哪里有好奇。紧张，我就一边走一边劝我自己啊，我就是来玩的，不要想这么多。我好像也开始跟你有点一样，就是变得很有目的性的时候，就发现这个过程只是一个重复的过程，就很仙呐，对，有点意兴阑珊这样子。然后我不晓得你那时候是不是身体就开始有点不舒服了？对，因为随着我们往向阳山去的话，我记得海拔好像过了3000了。我高山症的症状就是很明显，然后它引发了我心律不整这件事情，是我始料未及的，因为我心律不整已经好几年没有复发过。以往我们去拍能量点，我一定会走一走，觉得这边好像不错，我们在这边停一下。没有，我真的沿路只能够跟我的呼吸、跟我的心跳在一起。其实我那个时候原本真的有期待你可以解救我的状态，好比你会走到这棵树，说啊这个树很棒，或者说黑水塘很棒，我们来这边一起静心，一起感受。但你的状态也不好，所以这个邀请跟这个状态都没有发生。对，所以我其实沿路走的时候，我也会觉得，那会不会整趟旅程我们什么都没有办法带给大家？因为毕竟我们之前走能量点就是带大家去找到这些能量很棒的点，然后在那边静心冥想跟感受自然嘛。对，可是我真的，我连听你们聊天我都没办法参与，我就只能够一直呼吸，然后跟实时确认我的心跳是不是超过了。因为你的心脏本来就比较弱嘛，对，所以你150的时候就很像我们190，对，然后就觉得心脏会痛了，对，然后你的130就会像我们的150、160了，对。但其实像我们经过黑水塘的时候，其实那里真的蛮漂亮的，我们也拍了就是很漂亮的影片，然后拍照片也有团体照。你那时候的心情？就觉得还好，我可以喘一口气，不用再走。弯路可能会一次失去2个朋友。那天我觉得还有一件事情很好笑，就是我们其实大家都很累了，快要走到当天的目的地之前，我们有一个岔路口可以选择，我们要不要去登顶向阳山，但来回可能要1个小时。你那时候说什么？你自己说。就是我一直以为我们去嘉明湖，它也算是百岳。乌马福就说不是啊，我爬了3000多海拔，然后我没有去到一座百岳，然后他们说对啊，是向阳山跟3叉山才是。因为我前面就是一直觉得，难道我这趟就只有走路吗？我也没有找到能量点，那我好歹也拿一座百岳吧，因为我可能不会再爬百岳了。结果到那个点，当乌马福说的时候，就给你双重打击。对啊，因为我出发前就是跟我说，我们会爬第1座百岳哦，什么什么的，所以我一直以为嘉明湖就是一个百岳。你也算只是没有顶而已。一个讨价还价的时候。此时此刻，是我离百岳最近的一个 moment。只差1公里，走了啦，导演，走了啦，导演，这一次摇头。刚刚明明是你想去的呢，不然就是登顶再开机啊，爬的过程都不要拍啊。登顶可以。
Miss Phoenix Hu， 这是你的第一座百岳，耶，欢喜吗？欢喜，啊，你欢喜哦。可以的。然后没想到下山之后大暴雨，全身湿哒哒的那一种。后来到了隔天，我们真的要在天亮之前还摸黑就要去嘉明湖，然后那一天就是我们的重头戏嘛。我们期待可以找到外星人，拍到外星人，然后接到他的讯息。其实心情我还是有一些兴奋跟期待，然后也觉得哇，就是今天了，就是今天了。但另外一个我又同时觉得，那要是没有拍到的话怎么办？要是我到那边，其实觉得还是意兴阑珊，怎么办？就是有2个我又在那个路上就开始打架，但因为经过前面2天的过程，然后不管是你的逞强啊，然后我们互相的照顾啊，也许这个旅程重点不是在那个外星人有没有被我们看到、找到，有没有讯息，而是这个过程对我来说才是最多学习的。会不会其实灵性之旅要的根本就不是那个点，而只是因为我要去那个点，就很像我要去朝圣，可重点不是朝圣的那个圣地，而是去圣地的这个旅程，去跟回来的时候，我的内在跟这个目的、跟这些外在到底交互出了什么？在那个时候开始渐渐的把这件事情越来越明了了。我其实那天起来就很不舒服，因为我没有在那么高海拔的地方过夜过，所以我其实我的心跳没有低于100过，即便我在睡觉。然后我就起来的时候，我其实认真思考我要不要去，因为经过前面2天，我就觉得我好像真的会拖累大家，可是我又很怕你没有接到讯息。哈？什么意思？你说就是如果我一个人去的话，你没有陪着我，你怕？对啊，如果你没有收到讯息，那我们这趟真的就白来了。然后我这么累，然后还白来，什么都没有，我就觉得不行。我一定还是要想办法走过去。你怎么哭了？我到不了了，剩下200公尺而已的上坡，那个包包可以先给我背，后面就剩下。不是负重的问题，真的。我们可以再慢一点。我快要昏倒。可以再慢一点，走慢一点。可是我怕带大家淋到。不会，那个淋雨算什么？对啊，对啊。你们可以去，我在这里等你。也可以啊。不要，不要，我们说不要。不行，不可以丢下任何。对，就是快到了。真的快到了。我手跟脸好麻，我心脏好痛。你看那表都很好笑，怎么说？因为他现在等下到93，然后他就会莫名其妙又上去，然后等下又再下来，我不知道在干嘛。你看，哇，又上去了！你要去哪里？又去100了耶！你要去哪里？然后你们就真的看着我的心率，就是瞬间从150、130、150、90，而且我只有坐着，它是一个不合理的心率的心律不变化。整，对，然后你就说，所以难怪你会这么累，这么辛苦，就是我觉得状态真的很不好，但就大家也是陪着我休息，然后再出发。我那时候真的很担心，我会让你们又遇到一次下雨。因为前一天已经下大雨，说因为如果我们走太慢了，过中午就很可能下雨，然后你怕你慢会让整队都慢。对，然后我那时候就跟你说，你们把我丢在这里，我在这里等你们就好，1.2公里你们很快就会回来。然后乌马福就说不可以把你丢在这边，不可以，出事情真的就会上新闻了耶。对，然后就大家陪着我再往前。
就其实我整路真的就只能观察自己的呼吸嘛，可是我其实也有感受到山的欢迎，不管是前面向阳山给我的讯息，还是我真的感受到很多的能量体在等我们过去，在欢迎我们。然后我也感受到山就是慢慢的陪着我呼吸，慢慢的走。就在这个过程里面，真的你只能看见自己，你看不见别的。然后后来我们就真的到了那个当年远景拍照的那个点。就在这边，我们到了，就是这个岔路口。那时候邱姓远景，2011年5月的时候，就是在这边，他说我们重现现场哈，他在这边辛苦的登山之后呢，要休息，所以他放下他的大背包 OK， 然后呢，他就拿出他的 iPhone 4，这个时候拍照。我今天特别准备了 iPhone 12、iPhone 15、iPhone 16，好，最新的先。好像要进蛮多的，很认真要还原。对，我们要还原现场。今天的云跟当天云不一样，可是今天有飞碟云。好，换一只，这是16。你真的好认真哦。但你刚刚有看到云里面有飞碟？是这里吗？对啊。iPhone 几拍完以后，然后看，没有拍到外星人。但是我们第一台相机拍的时候，那时候云里面后面刚好有光散出来，但是那个光后来跑蛮快的。对，第一张的时候它可能还在画面的，例如说1/3，然后第二张就过去，第三张完那光就没了。对，然后我就跟你说，我觉得那应该是飞碟。我就听你这么说，姑且先就当一个故事。听咯。对。然后我们大概再走个几百公尺，然后就到湖畔。恭喜你们到了嘉明湖！耶，终于到了！辛苦了！谢谢你们没有放弃我活下来了。因为真的好漂亮哦。那如果它不是这么难到，我可以每天来都坐在那里。对，嘉明湖跟你们布农族之间是有一个传说吗？对，一个神话故事。那个神话故事是这样的：从前就是天上是有2颗太阳，让我们在这边的居民没办法种植一些稻米啊、玉米啊，因为就会被太热。对，布农族的猎人从爷爷阿公开始，那边就带着儿子、带着孙子去追太阳，去射它。其中一颗的太阳，它的脸部受损，就一颗的，然后就跟那个太阳协商讲说，你们可不可以一个就是晚上再出来，然后一个是白天出来，这样子日夜那个交换。那因为那一颗被射的太阳，它的脸上是不是一颗的？然后他每天晚上就会在这个我们的嘉明湖的正上方看着嘉明湖，然后就像照着镜子一样，所以它有一个名称叫月亮的镜子。那天使的眼泪是因为也有另外一个说法是说，他每天晚上就是照着这个镜子的时候，看到自己的脸上坑巴巴的，然后就掉下来眼泪。对，这就是月亮镜子嘉明湖的由来，神话故事。真的不同的民族的神话故事就会完全不一样。对，像我们是有9个太阳嘛，所以这个时候不要来问我们哪一个才是真的哦，哈。其实很多版本都是真的。确实，那一整个湖是一个很棒的能量点。对，它就是一个 zone， 时间也慢了。对，然后你刚刚走过来的痛苦、辛苦什么都不存在，它就是很舒服的状态。然后我们就在那里开始我们的野餐。里面很澎湃耶！我这个是什锦鲜蔬，我有看到那个干燥的花椰菜的样子，看起来蛮好吃的。我还不错。这个好吃，这个好吃哎！晚饭小孩肚子
可以吃。比吃泡面健康。那个急救包的那个里面就应该要放的，对啊，一些这个。哎，你很厉害，很会挑哎。我那时候就想说，既然要上来，一定要带台湾的品牌来。然后我就想说，这是看起来包装有得我心，所以我就选了它。我第一次吃干燥饭，然后没想过它这么好吃。开心。没有业配，没有业配，没有业配。我觉得坐在那边其实真的蛮舒服的，然后会舒服到说，要接续吗？不用啊，我觉得就整个这里就是一个很棒的点，在这边就不一定要收到什么变成语言的东西，我觉得这已经超越语言了，就很舒服。对，到那里好像有一种比较无欲无求的状态。好像有没有收讯也没关系了。对，能够到这里就很好，真的很棒。对，所有走过来的小剧场在那一瞬间全部都不见，然后加上野餐，然后又吃了好吃的东西，就觉得对，可以这样可以了，然后不想回家，然后就可以回家，就说不行，还是要收个讯嘛。我说好啦，毕竟我们刚刚没拍到嘛，那问看有没有人要跟我们讲。我也有一点点半信半疑的状态，然后我们就试着来收，然后就真的来了一个很有趣的角色。哎呀，你们来了！我不是分多奇，但是我跟他也很接近。我是这边守护这边的，你可以说是外星族群吧。基本上你们刚刚看到的飞碟也是我们家的啦。所以刚刚真的有飞碟，有，谢谢。但是你只看到了一台而已啦。啊，对，因为后面那几台都被云层挡住了啦。之前警察拍到的是你们的形象，也是，那是我们的，该怎么说呢？你们地面有巡山员，我们也有巡山员呐。就是说这边这一块呢，其实也是因为算是我们跟台湾之间的一个通讯点之一。所以呢，我们有时候也是会派一些巡山员过来，然后下来这边考察。我们来这边巡，你们也在这边弄一个停机坪，你懂吗？就是这一切都常常会是这样子。我也觉得，其实你们人类都感受得到，其实我们都有共感的。他很可爱，他还有转头看相机。他有啊，他也那个时候是想说，完蛋了，回来要被我们长官骂了，因为被发现了。因为其实我们的密度是介于人类跟空气之间的，就是这样在3维跟4维中间，所以呢，在这个状况之下呢，你很难去真的用肉眼看到我们。但是刚好他的那个手机，他那一只在那个时间点，刚好那个 moment 他抓到了，就这样。那为什么不想被我们看到？也不是不想，应该是说这还不在现在的计划当中，还有一个进程还没到。什么时候？当我们可以和平的对话，像现在这个样子，每一个人都可以像这样子跟我们对话的时候，我们自然就会来了。但只是我现在还没有办法直接用我的肉身下来，让你们的摄影机拍到，因为你们的摄影机还没有那样的技术，可以直接看到我其实就在这儿。你们捕捉的大部分还是在这个3维世界的所有的可视光的东西，但我们并不是在可视光我们并不是全部都在可视光范围内，我们是可以改变我们自己的频率，有时候有部分在里头，有时候有部分不在的。了解。那台湾除了嘉明湖以外，还有什么地方是你们的据点，我们可以去走？其实像玉山也有啊，还有在奇来山，然后再来北大武山。有没有低一点的地方？你知道我心脏不太好啊。低一点地方有，在南投，以南投为中心打一个10字的话，会靠近哪里？你就去那边找。好，在那附近是一个有谷地比较低的地方。OK， 那边也可以跟我们联系的，而且它的展望很好。那你知道在台湾有多少外星族群吗？哇！很多了，常住的应该有70几种吧。而且我们的中心呢，其实比较靠近在中央山脉跟海岸山脉中间的那一块，会是我们特别关注的地方。了解。那因为我们这个影片可能会有很多人看到啊，那我觉得大家都对外星人很有兴趣，那你有什么话可以跟我们的观众说吗？我其实还是蛮鼓励大家可以多来嘉明湖的，因为也许来到这边你们会常常拍照嘛，也许搞不好你们也会常看到我们啊，就在我们的飞行器在上面飞来飞去的，包含我们不小心撞出来的这个湖啊，你们也很喜欢来看啊，我们也觉得很有趣，你们常常来看这个我们撞出来的湖。那当初为什么会撞出它？我就跟你说那个图呀，就是11年那个图呀，他当年他撞的啊。就是他本人撞的啊。所以你们就派他来巡山。对啊，他要来善后嘛。因为我们的寿命很长啊。以你们的时间来说是几万年啦，所以我们就会觉得你们会觉得说，怎么可能？一定是不同的人啊，然后不同的族群啊，然后怎么的？没有，就是我们，就是他，就那个图呀。但是你也不能怪他啦，因为那个时候就是忙碌嘛，毕竟他也比较新手驾驶啦。那他那架撞毁的飞碟放哪里？回收了。我们的飞行器呢，基本上它经过频率的改变，就很像你们的 FM 可以调频，所以有时候稍微低频一点的话，它会变成物体；高频一点的话，就是完全不是物质的状况。所以基本上后来我们就回收走了。
哎呀，我们这个调查报告也还在写啦，反正他不说了。好，你们要打开心胸，然后多去认识。有一些就算你们觉得是神话也好，可是他之所以是神话，就是因为他必定有某一些人跟他有连线过，某一些人有真的见证过，所以他才会成为神话。所以不管是哪一个原住民的、汉人的，或者是西方的都可以，各国的神话其实它都一定有它之所以存在，它是真的存在过，在某一些人之中有被感应过、有被接收过的，而这些东西都是存在的。好，谢谢你今天特别抽空过来。没事啊，就是一个奇怪的人。对，他讲话有种官腔但他有说，汉人来之前，外星族群就跟地球那个时候居住的人有接触了。那些人现在我们可能把他们称为原住民。所以很多的原住民的神话故事，其实都是跟外星族群是相关的。但我刚刚很开心，他说我看到真的是飞碟，我觉得很好笑，藏在云里面。而且我看到的是，其他飞碟它是在更后面，所以会被挡住。是这样长条排列，我看到是第一排。对，它是往后的，然后他们这样，他们要前进去一个地方。而且我觉得那个时候下面的光好像不是太阳光，感觉比较像是他们他们那个有点暖的黄光。对。啊，还好没有看错。其实听他讲完话以后，我还是觉得很好笑。真的是听君一席话，如听一席话。对，然后他什么都问不出，他完全没有破绽。然后我也是意外的，就是又收获了一只神奇宝贝嘛。我们反而跟那边的一个老虎的能量体有来跟我们聊天。我觉得这算是这今年以来最精彩、有娱乐性的一段传说。后来下山的时候，因为就我还是走很慢嘛，你们就说你们先去煮泡面等我们，然后我走回来看到嘉明湖山，我就说真的是哭了，因为我真的觉得就是我好像完成了，我明天就只剩下下山了，就没想到隔天下山是一个风大雨大状态，像台风一样，就是站都站不稳。对，就是一直被吹走，一直被吹走。还好那时候是左撇走在我后面，一直把我抓回来。因为我去看家医科医生说下山就不用吃高山症的药，所以我就真的没有吃高山症的药。但殊不知高山症整个大爆炸，我那个时候真的是觉得哇塞了，你知道吗？可其实我至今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我是没有记忆的。你没有记忆？没有记忆。那个时候我们走在蛮靠近人线边的，然后你就是因为我们一直爬升，所以你很喘，然后我们也慢慢走。可是到某一个点的时候，你真的体力不支了，然后你就说要休息，然后我们就说好，我们就休息。可是你那个休息是 rest in peace 的状态，有点太可怕，就突然就我们休息一下，然后眼睛就闭起来，然后我们就嗨 hello。这个时候向导他就很紧张，他就说你不能睡觉哦，你不能睡觉哦，你不能睡觉哦，就很怕你睡了就不会醒。然后再来乌马夫后来跟我说，其实他那时候很怕，要是你失去意识，然后阿飘来附你的身的话，他会吓死。他居然是害怕这件事情，他好可爱。但我其实很感谢有乌马夫在，因为他是一个很专业的向导，而且他又是搜救队的。对，所以其实他对于照顾就是身体不舒服的人，这种救难的，他是很有经验的。我们真的没有办法拍画面，因为所有人都紧张到不行我的心脏也受到了很大的惊吓。其实这个能量点之旅是某一种我们内在极限运动，所以才会说有点像是我们的灵性期中考。因为在这个过程当中，经历了好多身体的、好多心理的、情绪的、好多的转折。然后我也才在思考，其实我们在找寻能量点的意义究竟是什么？真的，以前我们太把能量点当作一个点要去抵达，有一个目的地要去抵达，但其实从来不是那个目的地影响了我们。而是整趟过程当中，我们都成长了。然后，也许那个目的地只是一个路标而已。而真正的旅程是这整趟自己去走的每一步。然后，我觉得我在这趟旅程当中，很感谢所有的伙伴跟我一起上去。然后，因为有你们，所以我也经历了很多内在的反刍。谢谢你们看到现在。那也希望，如果你体力可以、身体可以的话，还是可以去嘉明湖走走哦。台湾真的有很多很漂亮的山，真的很漂亮，能量真的超赞，推荐给你。我们下次见，拜拜。我们来这边已经3天了，都还没有
见到水鹿本人。你有见到？我有啊，我有一天半夜起来上厕所，都看到2只，然后它就发出丢，然后就跑了。我要把我的灵性显化法则视作有放在这个上面。我是一个会看到水鹿的人，所以我要去做容易看到水鹿的行为，好比半夜一直去上厕所，接着我就会拥有这个经验。有，3只母的在觅食。关门。对不起。哦，跟小鱼说，你这次什么都看到了，然后他就说不虚此行。好了，我们真的要去尿尿了，我们不能再看水路了。拜拜。